嘿，大家早喽！3月31号，星期四，三月的最后一天了，而且正好是我的第4个训练日，就是最后一个训练日。今天跑完应该是500公里多一点吧，没太仔细看。这个月又顺利达标。你说什么是这个标呢？就是自己给自己定了一个小目标。我还是很努力争取每个月都达到，因为还是我那理论啊，如果是一次对自己的妥协，就意味着可能会有第二次，就意味着可能在将来的某一天某一件事儿上，你就会有后悔的情绪存在。也许这个妥协不会真的造成什么影响，但会给自己一个怎么说潜在的坏心情的一个理由吧。昨天休息都不好，昨天夜里肠胃不适，凌晨1点就醒了，然后就一直醒着到现在，所以今天也没吃东西，今天还是空腹跑，正好又是最后一天，所以今天就短一些慢一些。不过目前看配速心率和状态都还是正常，然后去公园。我有时候如果说比方说状态不好，或者说假设闹肚子等等，这两天那我就去像故宫啊或者公园里啊这种绕圈的地儿，并且有比较方便的卫生间就行。但是大家一定注意啊，如果您有这个遇到这个情况，如果是这个蹲式的那种，时间长了的话，起来一定要活动一下再继续跑，因为那个就是亚洲蹲的那个姿势对膝盖的压力很大。我还听有的人说过呢，说就因为一次的这种情况造成这膝盖受伤、积液什么的。今天又穿长了，北京这个天气吧变幻莫测，现在是0度，体感温度-1度，但是感觉到还好，已经不是冬天那种严寒了。而且天亮的越来越早，现在应该还不到5:20，已经有微微的晨光了，就是这个摄像机拍不到。我现在在向正东跑，能看到一点亮光了，已经4公里。行，那进公园待会儿咱再聊。已经跑了9公里多了。今天公园里这个气氛特别的好，因为昨天下了雨，现在公园地上还是湿的，但是只是薄薄一层，然后湿气特别大，就是水雾，可能摄像头不能特别好的捕捉啊，但是感觉这个林子里啊都是雾气蒙蒙的。而且今天的朝阳是特别红，但是很可惜很快就要转到看不见朝阳的角度了。今天没有明确的主题了，咱们闲聊一下，三月整个一个月的训练又结束了。我觉得大家也可以自己回顾总结一下，三月我应该是510公里左右，有可能不到510，大概是500多公里里有17-18个半程马拉松的距离单次。
应该这个月比上个月跑的次数少，但是总量多。这个月训练还是满意的，这个月跑了几次强度课，也都比较顺利和算是完美的完成了。我昨天看评论区有小伙伴说，计划的间歇最后一组没顶住，这很常见。这其实就是，我觉得这不单纯是能力问题，或者不是能力问题，而是就是不同的人不同的性格，所以自己摸索自己的叫什么兴奋点。我一般是倒数第三组会稍微的平缓一点，但是要完成目标。之后呢，倒数第二组我按照最后一组跑，我就告诉自己是最后一组了。然后这样呢，等你真的那个迎来了最后一组的时候，你就有劲儿了。当然仅限于我啊，不一定每个人都一样。10公里了，上个公里4分26。今天应该就跑15左右。所以呢，大家还是摸索一下自己。不过我的建议还是说，单次训练的距离长一些，会对半程和全程马拉松的成绩的提高有很大的帮助。至少我从中获益了。如果您的志向或者短期目标是半程马拉松的话，那其实我建议单次的训练在10公里以上会比较好，5-6公里可能有些短，8公里还不如10公里了呢，就差2公里了，是吧？如果是全程马拉松，说实话，想后程不掉速，20公里以上的常规训练是最好要有的，至少17-18公里、16-17公里。否则30公里一过，那跑的就怀疑人生了。举步维艰。当然，如果您跑龄长，比如您跑了7-8年了，那也没事儿了，应该人就适应了。您看我今天身体状态这么不好，我其实对我的训练效果影响不大的。但是换做几年前肯定不行。穿短裤的大哥，我最近在朝阳公园老能看见这个老外跟那儿跑。今天没敢穿短的，今天怕身体出状况。有时候一个月一个月这么过，就是我其实不太觉得我的训练是个巨大的负担，因为在原来上班的时候，就是不是在家办公的时候，我也是那种喜欢早起的人，我觉得早上起来的时间特别的幸福，因为没有人打扰。我今生只经历过两份工作，加上现在这个，第一份工作干了多少年，第一份工作干了5年，然后之后就是这一份，到现在已经得有10年了，快第一份4-5年吧。在我第一份工作的时候，就是那时候我是骑车上下班，
但是那时候其实也胖，所以其实正常的运动活动，骑车上下班，那时候我骑车上下班每天20多公里公路车，而且骑得不慢。我一码表，那时候还是那个不是 GPS 的，是那个磁力的，就是在车轮上有一个，就是在那个后车的车架子上有一个磁铁，车轮上弄一个磁铁，等于它切割磁感线一圈一圈的，然后再输入你轮子的周长。我印象中那是好像叫什么 C700 的，那码表一直就是20来公里的时速，没有用。正常吃喝，中午吃单位周围的小餐厅，那时候还没有外卖呢，就盒饭。那时候我就早起，那时候我们9点半上班，我差不多5点多6点我起来了，起来玩会游戏。然后特别早，7点多骑上车就走了，然后呢路上找个711买个那个711的三明治，特别爱吃711的三明治，然后到单位沏一杯咖啡，然后坐那儿一边吃一边喝，看看新闻，研究研究自己喜欢的事儿，等着开始上班。所以每个人性格不一样。看这湖上有一片雾气，能看清吗？前面那大哥，前天腿套是套在右腿上的，今天套在左腿上了。
3月31号星期四清晨6:10，这四天和这个月的最后一个训练圆满结束。虽然有些许的这个身体的状态不好，但是仍旧按计划完成15公里，平均配速4:25，心率是145。其实甚至要比上四天的最后一天状态还要好一些，而且这四天的前三天其实强度不低，而且昨天还是雨，还行吧。这个月又是500多公里，一会儿我把做的图数据贴在视频上。现在我剪辑比原来认真了一些，像咱们这个系列的节目刚开始的时候，我就把拍的东西全都一股脑的弄到 iPad 里一拼，然后就发了。后来慢慢加字幕，然后后来又剪辑，然后呢研究这个数据怎么把它变成一个浮层放在屏幕上，这些回头都会跟大家分享，肯定会的。行，那大家也都各自吧总结一个月的训练，然后呢看看下个月定个小目标。因为基本上4月份是个气候都很不错的月份，可能特别南边的小伙伴会比较热，而且我相信4月份会好起来的，大家也可以更多的有训练的机会。在室内呢就叫什么力量跟轻有氧兼顾吧，没有办法。但是我觉得在室内绕圈跑步可能不太现实，就做做原地的有氧。因为有氧能力尤其是心肺能力是需要你刺激它去保持的，还是我昨天的观点，人都是生物都是趋利避害的，你不动它的话心肺的退步会比较快。但是大家也不要担心，这不春天就已经来了吗？今天出来的时候那么冷，太阳一出来就暖起来，太阳总会出来，阳光总会洒下来，是吧？一切都能好起来。好，那大家加油春训，咱们下个月再见喽。